本周四，北京动物园如期更新了丫丫的视频。最新视频中，丫丫正玩着藤球，精神抖擞。天气越来越热，动物园也给丫丫安排上了凉席、冰块。今年北京已经历了第5个超40摄氏度的高温日，而夏日的酷暑也正向全国蔓延。那么，喜寒怕热的国宝大熊猫应该怎么避暑呢？野生大熊猫主要生活在2600到3500米的茂密森林中，深境的温度常年低于20摄氏度。它们拥有厚实的皮毛，既能防寒又能防潮。对于生活在跟深境气候完全不同的地区的圈养大熊猫来说，夏季尤其难熬，因此圈养大熊猫的防暑尤其重要。居住环境方面，大熊猫圈舍分为兽舍、室内展区和户外运动场3个部分。圈舍配有温控装置。圈养条件下，大熊猫最舒适的环境温度在7摄氏度到20摄氏度。圈舍内温度高于25摄氏度时，应该采取降温措施；低于零下10摄氏度时，应该采取保温措施。在炎热的夏季，动物园会在室外为大熊猫提供加湿喷雾等设施。当室外温度超过26摄氏度时，大熊猫会直接回到安装有空调的室内避暑。这也就是夏季有些时候我们会看到奶爸奶妈提早收猫的原因。在丰容方面，当大熊猫感到炎热时，如果附近有低于自身体温的物体，它们会用热传递的方式，通过接触这些物体，比如阴凉处的石头、水池等，使身体感到凉爽，以达到降温的目的。因此，动物园会为大熊猫提供泡澡玩水的水池、冰块和冰床等。食物方面，在保证大熊猫日常饮食的基础上，动物园会为大熊猫提供一些解暑的水果，有时水果会以冰棍的方式投喂给大熊猫，这样的冰糕零食能有效地为大熊猫降温。有时饲养员还会给大熊猫提供绿豆汤、红豆汤等解暑的饮品，同时还会给大熊猫提供丰富的青色饲料，比如竹叶草等等，能够起到增强免疫力、增强抗体解暑的目的。看似娇气的国宝，在野生状态下却有极强的生存能力，坚毅勇敢，适应性强。正因如此，活化石大熊猫才熬过了剑齿虎，也熬过了时光，来到了我们生活的时代。而这份勇敢坚毅浓缩于丫丫身上，流露于那双发光的眼睛。祝福丫丫，下周再见。